各位全国的观众朋友，大家下午好，今天是礼拜三。那今天台北股市上市的指数只有小跌29点，可是怎么看起来这个盘好像又跌得东倒西歪呢？最主要是因为还有很多的中小型的个股，尤其是我们盘面上大家最喜欢最关注的热门标的，也就是被动元件跟矽晶圆这两大族群，包含 MOSFET， 包含这个稳茂、宏杰科、全新等等的，也开始出现一个最后赶底的一个杀盘。当然这个盘在这些股票在杀的时候，投资人心里面一定会感到非常非常的恐慌，可是就是因为恐慌才可以把融资给卖出来，当融资卖出来，融资余额减少之后，这个盘才会正式的一个做一个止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上市的部分，其实上市真的没什么好跌的，因为我们看到这个上市已经来到区间的低点，而且是连续5次都在这个地方有做防守。不过要小心的是说，我们可以看到我上面画了这个红色的小圈圈嘛，这个红色小圈圈有5个嘛，但你有没有发现到它们彼此之间的间隔，就是它的距离是越来越短的，也就是说这个大盘不断的来测试这个区间的低点，而且越测试的频率是越高，那所以它的间隔会越短。那当这个测试的频率越高，这一条上升趋势线这个区间的低点的支撑力道就会慢慢的减缓，就是会越来越小越来越小。所以这个地方无论如何，这一次在这个地方已经它测试的时间已经非常非常短了，距离已经非常近了，所以无论如何在这个地方要很快速的做一个反弹。而反弹的关键在什么？就是成交量。那我们可以看到昨天的成交量它呈现比较小，那1238亿，那今天是1235亿，比昨天还来的小一些些。那这样子以如果说我们是要做反弹的情况之下，以这种成交量来说，说实在的是真的是比较小一些些，代表说投资人还没有什么信心。而法人今天是周期货周选择权的一个结算，法人在这个地方当然不会让主手的鸭子飞了嘛，所以这个礼拜就当然是一路的往下压嘛，压到今天最后一天，因为礼拜三嘛，这个周期货周选择权结算之后呢，明天又是一个全新的开始，所以明天的方向将左右大盘接下来一个礼拜到下礼拜三的一个重要方向，也关乎这个地方到底能不能往上做一个顺利反弹。那顺利反弹我们昨天提到嘛，鸿海在昨天已经有一个比较明显的拉抬，那台积电还在撑嘛。好，那大家关注的重点应该是摆在这个上柜的部分，你看这上柜部分还在持续往下破底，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当然就是加速赶底嘛，在清洗筹码。为什么说清洗筹码呢？因为很多投资朋友们在这个地方融资还在持续的增加，尤其是热门股。那热门股我们有特别提到环球金，其实环球金这档股票算是这个矽晶圆面的龙头嘛，它是全世界市占排名3的一个矽晶圆的个股。好，那这档个股基本上融资是大减的，但是其他的呢，其他的矽晶圆股票其实融资并没有什么太多的减少。那包含像被动元件，其实有些融资没有减少就算了，融资还增加，所以这个会不利于后市的反弹，最主要原因就在这里。那为什么上市的部分它的跌幅会比较小，会比上柜小，就是因为上市的融资经过充分的清洗嘛。那我们看到这是今年年初的1月底到2月初的时候，当这个融资的减幅，你看这个融资在2月初的时候它减了 8.5%,150亿，它融资的减幅已经比指数的减幅来得更大了，当然后面它指数就呈现一波的反弹。那我们看到这一波也是一样，这一波其实从6月中的时候到现在，6月中到现在哦，到现在9月11号12号这个地方，其实指数只有小跌大概 3% 左右，那指数其实说认真说起来是跌不多的，但是你看这融资这个地方是大减289亿，所以短线上融资的减幅是非常非常大的，已经高达 15%。 所以上市股票它的融资减比较多，而且远远是超出这个指数的一个跌幅，所以上市当然会比较安定，上市的指数就比较不会跌。那上柜呢，因为融资减比较少嘛，所以当然它的跌幅会比较重，再加上当冲实在是冲得不亦乐乎啊，所以很多被动元件跟矽晶圆一天哦，每天在交易的股票里面10万张里面
哎，有7万张、6万张都在做当冲，所以当冲的比例太高了。那加上融资又增加，所以筹码一直没有办法沉淀，大家都一直怀抱希望，每一天都想要进场做当冲，所以筹码当然就乱。不过呢，我们特别点到这一档就是环球金的部分，我们说它是黎明前的最后黑暗。为什么这样子呢？因为这档股票它从642一路往下跌，跌到今天又再创一个波段的低点，来到291嘛。那我们昨天也有提到这档标的短线的乖离过大嘛，这个是半年线嘛，当它的半年线跟它的股价中间的距离很远，这我们叫负乖离，这个负乖离的程度太大了。那今天又杀出整个波段下跌，你看从这个642这样一路以来跌到今天为止，今天的成交量是整个波段以来的单日最大量，这就说明了这档标的它已经具备了止跌反弹的一个契机。因为所有的股票，那有对它怀抱希望的通通都把它砍出来了，所以才会爆出这个波段最大量。但最主要我会观察这档标的，是因为有外资不看好它。当外资不看好它的时候呢，你看这个亚细的外资把它目标价它的平等冲买进直接跳过这个中立，直接跳到这个卖出，有没有？卖出的目标价直接给它只有298。但是昨天呢，外资干嘛？昨天外资不是买哦，昨天啊不是卖哦，它是买进的哦。外资的买超是2107张，也是波段整个买超的幅度算是第二大的一个买超。所以外资很显然就心口不一嘛，谁晓得他是不是想要假借这个调降平等来做一个伺机扫货的动作呢？好，因为以往嘛，不管有很多利多，在这一波下跌的过程当中，利多已经没有办法激励股价上涨了，结果现在用这一招用利空，反而让这些想卖的会害怕的全部都杀出来。好，你看哦，从642这样整波跌下来，跌到昨天最低 297.5 的时候，有没有看到昨天的这个主力的买卖超，它竟然出现整波段下跌以来最大的一个买超幅度。重点来了，其实也不是说主力买多少，重点是在于融资减出来，融资杀出来，融资大减850张。融资的下减，它的减少通常不会是在下跌最恐慌的时候，通常会在这个股价开始做反弹的时候，反弹越多融资减的越多，因为它心里面的压力做得到释放，这时候它才会慢慢的逐步的减少。那有些投资们可能会问说，啊，那融资怎么那么笨呢？为什么在下面拼命跌的时候它拼命增加，那等到它开始反弹之后融资再开始减少？没错，这就是人性嘛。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华新科的部分也是一样嘛。那华新科的部分它波段也下跌超过50%啊，那这个地方今天没有再破低点，但是它今天的成交量也是呈现量缩，所以这档股票也是一样。其实被动元件其他相关个股像国巨也是同样的情况，大家都在等融资的最后赶底，只要融资还没有清洗出来呢，它就不容易出现大幅反弹。那好的地方是在说，如果法人开始买，那它股价也反弹，那反弹之后你融资又开始减，那当然也有助于后面的一个反弹。好，那为什么我们在这个地方会特别提到这个被动元件，会特别提到这个矽晶圆的相关个股？其实整个波段以来我们是没有去操作这样子的标的，但是我们发现，我们其实有做过统计，当一档好股票，重点是好股票哦，产业前景很好的，基本面很好的，它的营收在创历史新高的，这个我们才叫做好股票。这些股票它是法人会买的，法人会认同的，当这种好股票它已经下跌超过50%到60%这个范围，50%到60%这个范围，其实只要它落到这个范围，不管后面会不会再破底，来到这个地方它都会有一个反弹，而且这个反弹的幅度会比较大，而且反弹的速度也会比较快。好，因为它是好股票嘛，法人在这个地方它前面卖很多了，它在高档卖很多，低档它会回补库存嘛，那融资在这个地方放弃之后，自然法人再买，它往上拉升的速度就会比较快，所以它容易出现这个报复性的反弹。但是这个报复性的反弹出现之前，它有一个黎明前的黑暗嘛，黎明前的黑暗就像这个每天早上就是四五点
就是即将出现黎明的时候，那个地方那个时候总是特别的寒冷，那你要想办法度过那个地方嘛。那我们在这个关键的时间点才会在这个地方做一个出手动作，重点是出手没有问题，你要控制好风险，就是我们心里面已经预设好一个停损点，用小风险博大利润嘛。只要那个价格来没关系，我们就做一个出场的动作，等到这个机会再次来临的时候，我们还是可以再次进场嘛。好，那这个地方我们的看法就是说，哎，已经接近波段的低点，你只要撑过去就可以了。那有策略就是你要做好停损，那重点是在于说你要如何去执行，执行就是要有纪律的执行，当价格来停损点碰到，哎，没关系就出场。那如果后面有再低，那去反正这个波段低点已经差不多了嘛，那我们就会找机会再做一个进场，风险控制好了，所以你就用小风险博大利润，这个样子你就不会太害怕，因为我们毕竟不是一路买一路凹一路买一路凹嘛。好的，那以上就提供给各位投资朋友做一个参考咯，我们明天见，拜拜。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